在看起来这个房子吧，我就不出去了，因为它外面在喷水。这个房子一进门是楼梯上二楼，然后这样走过来，它是还有一个月完工这样。然后走过来右边的话，这边是车库，然后这边它的 laundry room 在下面，在一层，就是洗衣服的地方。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一进门的这种厕所，然后进来之后呢，这个是客厅，然后这边下地下室，然后客厅过来之后，这边是厨房，这个厨房还可以，但是它这个厨房的 closet 太小了。没有只上一个房子的大 closet 就这么一点。它这个房子间距感觉比较近，不如上一个房子好。这是它的阳台，你看到可以看到隔壁家，我觉得这个间距太近了。这是它的阳台，然后进来之后我们去 basement 看一下，去地下室。它这个地下室我觉得也没有上一个建的好，要拐过来就好多 curve 感觉。这边是一间，然后这边是比较小的第二间，然后这一边呢，它这个设计的就不是那么让人舒服。你看到它这个厕所这边是斜着过去的，然后你就得这样走，然后到时候还得把这个圈起来，还没有，有很多工作要做感觉。这是它第三间 basement， 差不多是这样。我更喜欢上一家的地下室。我们上楼上看看吧。它这个地毯也是新的。这一家是两个，总共只有三个 bedroom。然后上一家是四个，这是 guest bedroom one closet， 好 guest room number two closet。然后这是共用的卫生间。我们到主卧看一下吧，是另外一个 closet， 这个就是主卧了。主卧还是可以的，但是我觉得没有上一家好，因为上一个它更大，而且这块它是平的，所以这整个区域都是我们的。这个的话就是多出来一角。然后它的 closet 在这儿，也没有上一间大。它这个 closet 还行，但是上一家明显大更多。吊顶过来之后，这是卫生间，它都是同一个 builder 做的，所以它这个 countertop 都是这样的。这个是浴池 tub， 这个是站浴。这是厕所，主卧的厕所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我还是更喜欢上一家的设计，它多了一个 bedroom， 并且一进门有一个，多了一个 dining room， 地面更大，然后它的设计更合理，就是无论是地下室还是所有的。这是 Mart， 他给你打招呼，进来的地方，所以这基本是快完工的。OK， 这是我们今天看的第二个房子啦。